理想2排这个冰箱防踢垫啊，又给升级了。这里呢加了一个垃圾桶上去，我们平时可以不把它当垃圾桶来使用啊，当一个收纳盒来使用。比如说我们放水杯、放那个雨伞都可以。而且的话，打开以后给你们看看啊，在这里打开以后看，它也不影响咱们冰箱的开关。而且的话，装上去以后，不仅不影响颜值的情况下啊，还做了一道防护，还多了一个收纳空间。如果说咱们理想车友们啊，你后排带冰箱的话啊，这个新款的这个卡扣式固定上去的这个防踢加垃圾桶，真的可以给它整上。我给大家挂到视频左下角了，你们有需要的自己安排吧。